大家好，我是查米，今天是2022年3月17号，周四，现在是下午的4点多钟，室外的温度是5摄氏度，天气呢是个大晴天。昨天呢，因为在这边地下室，就我们店里面的这个地下室这边整理一些东西，大家看一看，这个水处理的，你看全部都是沙，在这个里面。所以说它就废弃了，我昨天呢就全部把它整理了一下，带大家看一下这个里面吧。昨天呢我就把里面这一些水处理啊，然后这个废弃的这个暖水炉啊，全部这个管路啊也全部把它去整理了一下。大家现在看到的呢就是这个地下室啊，这个里面很潮湿，而且还已经就是渗透进水来了。我为什么要去做它？其实这个不急着做的。就是原来的房主呢一直就是这样把它垫起来，就直接就这样用，但是我觉得这样就比较潮湿吧，然后呢我也喜欢玩这个东西，所以说刚好就用我们这店里面这个地下室我来去尝试一下。其实这个也是比较简单好处理的，因为它这种房子啊年代太久了嘛，所以说这个地下室外墙的这个排水系统啊全部都已经就等于是堵塞了，这个水呢就是肯定是往里面全部渗漏嘛，就不会从排水系统里面排出去了。我今年夏天呢我就需要去把它全部去等于是重建一个排水系统，地下室的外墙的排水系统。天气这么好，就在这里来跟大家聊一聊吧，晒晒太阳。这一周呢一直到周日都是这边当地的春假，就是意味着春天来了，所以说中小学都是在放假的。然后呢这个也是一个爱尔兰的一个来源于爱尔兰的一个节日，叫做绿帽子节的一个节日。这是我在 ESU 语言培训班的时候学到的，就是讲这也是属于他们的一个非法定假的，但是就是有个庆祝嘛，也特别特别的有意思。因为现在这个疫情啊，是我们在诺瓦斯科峡省里面呢是每一周报一次这个情况了，原来是每一天都会报的，3月份开始就是每周报一次。上一周的这个确诊人数呢是2800多人，然后呢因这个疫情呢死亡的呢是5个，但是因为这个疫情呢在住院的呢是50个，只有这些数据了。我看前几天的新闻呢都还是有人吐槽，就是说很多关键的信息，就是原来有的信息现在已经没有了，所以说他没有办法判断就是目前的这个疫情的这个情况呢会不会对自己就是造成损害，怎么去提出防护，就是没有参考依据了。而且呢这个首席卫生官也回复了他，好像是就是讲在往后的日子里呢会逐步把这些数据提供上来，但是这有什么意义了呢？不过是看一下当地的新闻确实是这个就是关于疫情就是社会面的一些公布。然后呢学校这一块也是这样的，我们已经收到教育局的2封信了，就是总是就是提醒我们，在3月21号就是春假结束后的下周一，学生呢去到学校呢就是不强制性戴口罩了。他特意做了一个说明，就是说戴口罩的同学不能去攻击，就是指责不戴口罩的同学，然后呢不戴口罩的同学呢也不能去指责戴口罩的同学，不是自由。这个就是一个就是他特意就是把这个细节说得特别特别清楚，可能会发生这种情况。但是呢就是所有的老师啊教职员工他们还是要戴口罩的，而且呢就是教职员工没有打疫苗的嘛，因为原来都是没有工资在家里休假的，因为他可能是反对这个防御政策嘛，所以说他就是教育局当时也就是讲不让他们上课，他们就是在家里休假，但是下周一也就是返回到工作岗位了。这个就是他也一并告诉给我们家长了。还有一个呢就是现在可能是已经是对加拿大来说是疫情后的一个等于是一个复苏的一个阶段了嘛，所以说呢很多的这些旅游签啊工签啊PR 这东西陆陆续续可能都是已经在就是批复出来了。也有人就在问我，就是讲就用哪一种方式过来是比较更好一些嘛。其实我个人认为哈，就目前当下的情况来说，你不管是用什么方式，只要你能合法的出来到加拿大，
那你我就认为呢，你就已经成功了一半。至于来加拿大以后呢，就是说究竟怎么去展开啊，那是另外一个话题。首先，当然，首先你是要已经确定下来，你我是觉得我应该去那边试一下的，这个是前提条件啊。然后你就不管是用什么方式，就要先进来加拿大，进来加拿大一切都好说。好吧，今天的视频呢，就短短的分享这一些吧。谢谢大家的观看，谢谢大家，再见。